大家好，我是那个典范长号四重奏的团员，我叫哲宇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要为大家带来这首曲子是《西城故事》，它是史蒂芬·桑德海姆创作的音乐剧，于1957年在美国百老汇首演。那它戏剧结合了动人的音乐，然后还有戏剧性张力，还有复杂的角色关系。它是百老汇里面非常经典的一出百老汇音乐剧。那我们这首曲子就是选自里面的曲子，然后将它改编成长号四重奏。然后谢谢大家的欣赏，谢谢。